使用前，请撕掉保护膜，撕开底座3按背胶贴纸，遵循底座上箭头指示方向粘贴。建议安装在干净光滑的瓷砖、乳胶墙面上，将整机从上向下滑扣到底座面上。打开手机 APP， 在设置中开启强拆报警。在待安装的地方粘贴定位贴纸，选择6毫米钻头打孔，嵌入膨胀管，用螺丝固定底座，将整机从上向下滑扣到底座面上，在设置中开启强拆报警。信号基站要安装在距离门铃3米以内的位置。